尽管令之后，有很多的商店已经开始慢慢的复业，也意味着经济呢也要开始慢慢的复苏。但是呢，我们却发现到说呢，当我们走进一些商店，不管是小食馆也好，或者是买卖的一些什么商品的一些店里都好呢，可能我们发现到说，哎，他们经历了一个漫长的一个行管令之后呢，也可能长时间休假之后呢，这些店员理应是不是非常的欢迎一些客户进门，以便他们能够在自己本身的工作里头呢，保住自己的饭碗呢？但是我们可以发现到一个很奇怪的现象，他们本身的服务呢，比起以前更差了。以前我常说啊，马来西亚人的一个服务呢，基本上也不算好的哪里去了。但是经过这个行管令之后呢，也不晓得是不是这些员工啊，他们放假放得太久了，或许呢，他们现在呢被叫回这个职场里头呢，再次的工作，再次面对人群的时候呢，已经忘记了原本服务的那一种初心，也已经忘记了必须要拥有服务的一种热忱。我们都知道，现今时代啊，虽然说已经有很多事情呢，有很多的那种可能说买卖呢，都是可以经过这个机械啦，或者网购啦等等的方式呢去购买。那么当然了，人如果一旦呢去光顾这个商店的话呢，还是需要呢得到的一种基本上人的一种服务，所以他们才愿意走上这个商店啊。有时候呢，客户上门呐、他们有一些东西找不到，那么今天身为店员的我们，是否能够真正的提供他们一些指示，或者提供他们一些建议呢？那么今天客户既然上了门，为什么我们不要给予他们一些服务，让他们有宾至如归的感觉呢？甚至让他们觉得说啊，哎呀，还是去到实体店买东西呢，会觉得比较舒服，比较自在，也能够真正的得到尊重啊。那么我们都知道了，来到现在这个时候呢，尤其经历了一个漫长的行管令了，人们的消费习惯已经逐渐的改变了。有很多人呢，宁可坐在家里啊去点餐，坐在家里去订这一些日常用品。那慢慢的，这些有形商店呢，是不是意味着呢，很快的就会受到另外一个趋势来临，另外一个商业模式的来临而受到淘汰呢？如果今天呢，实体店没有办法得到那个足够的客户量，或许今天老板啊，可能就在想象了，这实体店要不要改为货窗啊？然后通过这一个网络的世界里面去做买卖就好了呢？那今天啊，如果我们本身是站在前线的服务人员，我们依旧的还是我行我素，依旧的摆着一个苦脸去面对我们的客户的话呢，那我们本身就必须要具备一个危机感，迟早呢，我们就会被淘汰，迟早我们就会被电脑、被网络销售的模式呢所取代了。所以今天啊，如果我们本身是一个可以说站在店面里头，不管是做任何的生意的，你是服务客户的，请把我们本身的热忱重新的燃起，再一次的提供客户最好的服务，以我们本身的笑脸去迎对客户呢，肯定的，我们本身在这一个行管令之后呢，依旧能够在实体店里面提供客户好服务，而让客户呢再次愿意的走进我们的店里去光顾。